说，你爱不爱我？这个问题昨天你不是已经问过了吗？哦，那你从什么时候开始爱上我的？咄咄逼人的撒娇方式，赵丽颖在《老九门》中饰演敢爱敢恨的千金大小姐，和陈伟霆的亲密戏更让观众脸红心跳。灯，灯，灯什么？灯还亮着呢。而赵丽颖简直就是收视女王，戏中大胆敢言，说话直来直往，也让观众看得直呼过瘾。我想好了，我跟定你了。嫁给你是我最好的选择。赵丽颖人气飙高，就连戏中表情网友还整理成表情包，不管是扮男装耍帅的脸，还是耍大小姐脾气嘟起嘴巴，或是笑起来甜美的样子，通通被收录进去。几生情意能恭维，我也很喜欢。那你说我被自己可爱到了。网友形容赵丽颖呆萌表情实在太逗趣，就连她自己都直呼太可爱。而赵丽颖和陈伟霆两人也是继戏剧《蜀山战记》后第二次合作，当初在大陆播出，这部戏网络竟然突破100亿次点阅，电视剧已经在台湾播出第一集，粉丝也对赵丽颖在剧中的表现相当期待。谢台北综合报道。